以此为限，你过线，我废你。说了你过线，我废你。吴双宝出手将栾毅制服，我们一行人就只剩我和栾毅还活着。吴双宝将栾毅囚禁在寺中，我伤好之后，他放我离去。我向他跪谢2次救命之恩，并答应他从此隐退。栾毅的腰牌是你放回到客栈里去的？是。吴双宝交代，要我把腰牌放回去，是为了给那些寻找栾毅的侍卫看，还在这上面刻上了这些字。我依照吴双宝的吩咐，把腰牌放回客栈，并看到那些侍卫将腰牌取走之后，我就想回到故乡去躲祸，可又怕连累到乡里。再后来，我干脆想去南阳算了，但是我的疟疾也没有痊愈，身上还有刀伤，后来在泉州淋了一场大雨，我就病倒了。一个人像乞丐一样流浪在街头，要不是戴帝踩到了我，戴帝给了我1碗热肉宴，让我活了过来。从此以后，我就留在了青楼打杂。你后来还见过栾毅吗？栾毅被囚禁在浮屠寺3年，终于有一天，他被佛光所感化，剃度皈依。剃度皈依？他的法号是不是渡厄？你怎么知道？你去过浮屠寺？你想走便走，不想走就不要过这道线。过线就废你修为。我是去过浮屠寺，但我并不知道渡厄大师就是栾毅。吴双宝那个香花僧，是不是般若堂首座传人？吴双宝是南少林第3代般若堂首座，他肩负着守卫净坛密藏的使命。他之所以告诉我这些，是因为将栾毅制服以后，怕这个秘密难保，于是他便悄然离去。那浮屠寺那个方丈呢？浮屠寺的方丈，好多年前就圆寂了，后来的方丈我也不认识。10年前，是我最后一次去浮屠寺看望栾毅，他告诉我，以后不要再来浮屠寺了。你去找了他？我一直都不明白，吴双宝为何会刻上这样的字。寺堂首座几代人之所以甘心一生颠沛流离守卫秘密，就是为了等待一个时机，将秘藏
交给真正能带领众生脱离苦难的人，而绝非为了自己的荣华富贵考虑。只有心有众生，才能解救众生。那你呢？你要做什么？我就守在这儿，守住这道线。大人，有个问题我想问你。你说，我在此隐居了43年，从未暴露过，你是怎么找到我的？因为戴帝。戴帝？我也是刚刚才知道他叫戴帝，先前别人都叫他清姐。是。你之所以一生没有离开这座青楼，不就是因为这个女人吗？她都已经死了10年了，你为什么还不走？其一，这里有我幸福的回忆。我的前半生是为朝廷效命，但我只知道效命，却不知道为何。我的后半世在青楼里度日，见到了服侍众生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原来这世人想要的只不过是几分逍遥，片刻安宁。我跟戴帝在一起，能够喝一口酒，吃2口饭，这便是我的逍遥。未当梦是浮生事，为负浮生是梦中。何须更问浮生事？只此浮生是梦中。大人博学。其二呢？其二，当年我为戴帝做了一条链子，算是我们2个人的定情之物吧。可是后来有一天，戴帝病了，我为了能够请郎中给戴帝治病抓药，无奈之下，只好把链子拿去当铺给当了。如今戴帝已经不在了，我这后半辈子就剩下一个心愿，就是有朝一日能够把这个链子给赎回来。你先前问我为什么能找得到你，就是因为这条链子。当铺开了200辆，你只不过是一个妓院的杂工，要干到哪天才能赚得到啊？大人，你为何要寻找净坛秘藏？朝廷需要。但是百姓不需要。净坛秘藏或许能够使现在的朝廷日子过得好一些，但绝不可能把朝廷变成百姓所需要的朝廷。财富一定要交给能够使民众脱离苦难的人。我全当没听见你说这些大逆不道的话。大人，你真跟我年轻的时候一模一样，坚定地执行着朝廷的任务，但心中却早已迷茫。
因为现在的大清已经不值得你们年轻一代在为之付出生命了。我说了，我全当没听过你说这些话。就算你说的没错，我终究是个满人。何舍里，何舍里是我的姓。我已经40多年没有提起过此事了。我是整黄旗，但无分贫富贵贱，众生皆将平等。学叔，这酒还真不错啊！下次还来他们家。他说的都是真的吧？你能听出来吧？句句属实。那算是白查了，这也没什么用。能有什么用呢？又绕回到浮屠寺去了。只不过我没想到，这渡恶就是栾毅。不管是栾毅还是渡恶，都没什么用了。栾毅会不会是无双宝的传人？无双宝就算感化他了，也不会将传承交给他。浮屠寺的那个少年方丈更不会是，他若是，就不会把传承给我，秘密给你。你没发现我们这一程追寻而来，都没跟波尔的传人接触过吗？43年前无双宝就销声匿迹了，他会去哪儿？40多年无影无踪，想必十有八九是东渡去了。他的传人在海外，在哪儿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43年前无双宝安然无恙，般若封印也完好无损。无双宝必有传人，传人必知道30年之约。查栾毅不是白查，至少我现在可以肯定，般若传人必会出现。哎，你们刚才说的那个什么浮生什么梦，什么意思啊？1000多年前，有一个文人问一位禅师：“未当梦是浮生事，未复浮生是梦中。”怎么说？人生在世，究竟浮生是一场梦，还是梦中有一场浮生？这位禅师回答这个文人：“何须更问浮生事，只此浮生是梦中。生来无痕，死去化尘，大千世界，这浮生不过就是一场梦。从生到死，只有一件事是相同的。”就是无法摆脱迷惑，又何须在意这空而不实的人生中的事情？对啊，那你为什么还那么在意？在意什么？在意这空虚无实的人生啊，在意无法让你摆脱迷惑的朝廷啊。你看栾毅，看看老黎，再看看你，现学现卖是吗？那你又何必如此在意呢？你们同盟会何止是空虚不实啊，根本就是个空，什么都没有。还有啊，今天晚上以后，我什么都没说啊，我什么都没提。
我没跟你聊革命，别跟我算次数。我今天跟你聊的这是白居易和鸟窠禅师对话的故事。你知道还问我？我是知道啊，但是你不知道啊。你要是真的知道的话，就不会那么在意了。我今天没跟你聊革命啊，穆青大人，你要讲道理的。我就该是个寻常的鹰犬。夫人，您请稍等，我现在就去通报。我找我夫君用通报干什么？让开！谁啊？问你话呢，谁啊？你怎么，夫人，你怎么来了？怎么，我不该来还是不能来？哎呀，不是，这不是这么晚了，你来多不安全呀？不方便。没有啊。不急，我在你办公室等你。夫人，夫人，有什么话你说。你把门开开，我进来跟你说。你先说吧，我听了再看，开还是不开？哎呦，夫人，你不要生气嘛，我就是今天晚上多喝了2杯，有点不胜酒力。你说你公务多，公务忙，我还真信了。结果这才几点，你已经上床去了。你听我解释啊，我就是去小憩片刻，一会儿就要起来工作的。最近公务确实是繁忙啊。你说说你怎么繁忙了？我。你北洋是要打仗还是要训兵？你到福建是戍边还是操练？我看你没多忙吧。哎呀，这军中的事情，我不是你看到的那样，好多事我没法跟你说呀。夫人，别的将军是什么样我也知道，我之前也说过，你要纳妾，你要找小，我不会拦着你。但念在我是王爷女儿的份上，你不要打我爹的脸。你不用回家找我，但你也不要在军营里弄得人尽皆知。不要我来看你的时候，别人觉得我是个笑话。哪有的事儿啊？你肯定是想多了。我不和你争辩，我到你办公室等你，而不是闯进你屋去，就是给你给我都留下颜面。好了，我回去了。你忙完公务早点睡。哎呀，夫人，现在已经这么晚了，不如今天就留在军营吧。夫人，要不我今天跟你一起回去？哎呦，夫人，那你回去早点休息啊。我忙完这几天之后，我就回去多陪陪你。啊，夫人，这路上慢点啊。
到我的？我在钟海潮的文件里看到了密报，他们在地方上有情报机构，把内务府住在这儿的消息送到了钟海潮那儿。我想你一定也在这儿，我就连夜找到了每天给客栈送菜的人，我跟着他们混进来的。你这样也太冒险了。有什么冒险的？就算被发现了，又能怎么样？母亲还敢抓我不成？钟海潮敢治我的罪？我是有消息要来告诉你的。昨天晚上我偷看了钟海潮的文件，北洋一直在监视着群宝的事态进展。如果母亲能有关键进展，北洋一定会有非常的手段。北洋是具备和清廷翻脸的资本的，所以即便是内务府涉及到关键问题，他们也不会有所忌惮的。北洋想找到密藏，对吧？之前我不确定，现在我肯定他们是想要的。想就想吧，说不定最终大家都是想想而已。戒律院封印在卓不凡手中，达摩封印在王地宝那儿，现在般若传人全无下落。不过门三刀最近查到一些信息，他觉得般若传人很有可能会出现在这次聚会上。母亲的思想有变化吗？我觉得有。他现在处于一种非常矛盾的阶段，是极有可能有极大转变的。你有把握吗？你来啦，你会比我更有把握的。要去见他吗？现在我应该更多关注钟海潮那边，可能会对你们更安全。至于母亲，我相信他。穆大人之前怀疑过我们。怀疑我们什么？他怀疑我跟你聊革命了。不过我掩盖过去了，我说我知道了你们俩的事儿。你这么说，倒是能瞒得过他。不过，我还是相信母亲。你觉得他会选择我们吗？你不觉得，其实他比我们都更早加入了革命吗？南方人的个子不高，你穿这身衣服有点小。怎么就让你给发现了呢？这么早起来还没吃饭吗？听说这家店的肉粽不错，还有牛肉羹，是当地有名的早点，尝尝。你是怎么发现我的？我一直在等你啊。等我？你知道我会来？是。你凭什么认为我会来？你不来找柳林，你来福建做什么？你没发现他门口我连守卫都没安排吗？就是给你留着机会。只不过我没想到你会打扮成这副模样。那你好好跟我说说，我到底是哪里暴露了？离开京城前，你我见面的那一次，我发现了你跟柳林的不正常。你走之后，我就闪了他。柳林编了一个几乎完美的谎言来骗我，而且他觉得他已经骗过了。都完美了，那漏洞是什么？你和他认识不过寥寥数日，无论如何，你都不可能将你我之间过去的事情告诉他。能让你们在如此短的时间内建立信任的前提，唯有你们是同志。起先你说过你不来福建，短短几日你便改变了主意。如果你不想来，谁能让你来呢？是你自己主动要来。
你来是因为你知道了密藏的事情，你要帮柳林。你帮柳林就是要帮同盟会。同盟会是干什么的？是造反的，是革命的，是想要推翻大清的。你是王爷的女儿，北洋的夫人，推翻大清就是推翻你的家和你的家人。你能这么做，你只能也是同盟会的人。乌兰山哥哥，你是革命党。穆青大人，你要把我抓起来吗？你觉得柳林能做上什么？他不过空有一腔热血，意志坚定罢了，他做不成这件事。同盟会从日本派出9个人，刚回来就被你爹安排的人给杀光了。柳林只不过是原本陪同前来接头的一个保镖，他什么都不知道，连个同党都没有，孤身一人。对面是荣天岭的江湖剑客，北洋的枪，日本人的暗箭，还有我这么个朝廷鹰犬。哪一个他能赢过？哪一个他能对付？他有半分胜算。你是在劝我们放弃？除了放弃还能做什么？但凡他有一点成功的可能性，我都不拦着他去送死。如果他没有胜算，你也没有，谁都没有。你们没人知道菩提封印。是，他是知道，但那又怎么样呢？他拿得到卓不凡的戒律封印吗？拿得到王地宝的达摩封印吗？我都没把握能拿到，更何况还有一份根本不知道会不会出现的般若封印。我相信你能拿到。你觉得我拿到了，会交给你们吗？你不会吗？京城分别时，你对我说的话，我不想听你叫我哥哥。我当时没有回答你。现在我告诉你，乌兰山，我不想叫你哥哥。12年前我就不想，如今我也不想，以后我更不想。如果没有当初，你今天还用叫我哥哥吗？当初就是当初，没有如果没有。当年的变法失败了，如今回头去看，失败是必然的，没有人准备好了。先帝没有，康有为没有，梁启超没有，大家都只想着变法，没有想好变法之后该怎么办。梁启超说，他想要一个少年中国。是，先帝那时候就是个少年。可惜失败了，如今的你只能还叫我哥哥。所以你还在为让你失败的王朝守护着什么呢？你是爱这个王朝吗？可除了伤痛，这个王朝又给过你什么？这个王朝给我什么或者不给我什么，我都生在这个王朝，这是我无法选择的。在这个王朝，你是格格，我是奴才，我永远要叫你格格，永远要对你行礼。所以我愿意去改变，为了你。我16岁时到先帝身边，听着他们讲想要改变。我18岁时，先帝去改变了，失败了。之后的12年，我每一天都在想，为什么？这个王朝给我的就是我知道改变很难很难，连皇帝想要改变都很难，但总要去改变，有改变才有希望。你说除了伤痛，这个王朝还给过我们什么？这个王朝还给了我们希望，就是要去改变的希望。我走出大牢，我知道摄政王载沣大人正在推行立宪，我知道他在逆流中想要改变。存亲大人跟我说，找到密藏朝廷就有希望，那我就去找，不论多难，我都尽全力去找，因为我希望的是朝廷可以改变，
可是到了今天，我觉得希望渺茫。我看到不听使唤的北洋，我看到孱弱无力的租界，我看到得过且过的地方官，我看到百姓的麻木和习以为常。世人都在浑浑噩噩地睡着，没有人教训他们如何改变。不是没有人去叫醒他们，是，我知道有一群人正在尝试叫醒他们，一次一次失败再来，越失败越坚定。他们会死，但不怕死，一往无前，前仆后继。我以前觉得这些革命的人都是疯子，为什么会这么不把命当命？现在我想明白了，他们的死就是用来唤醒沉睡着的世人们。其实12年前，谭先生就说过了，各国变法无不从流血而成，而今中国未闻有因变法而流血者。此国之所以不昌，有之仅自四同时。我有许多同志被捕入狱时，一个个毫不畏惧。他们说，谭公是愿意以自己的生命去唤醒民众的真正革命者，他是所有理想主义者的偶像。母亲，你也是。他流血，你入狱，你早已经是革命者了。母亲，你是有信仰的人。12年前，你愿意跟随先帝去变法，那时信仰就已经种在你的心里了。我不知道什么是信仰。12年前，我觉得先帝很了不起，他想要改变，想要一个强大的国家，他给我希望，让我能娶你。12年后，我又成了大内侍卫，而你还是王爷的女儿。这一生我只信过2件事，一是改换天地，一是娶你为妻，都败了。若教眼底无离痕，不信人间有白头。我走出大牢时，就是一具行尸走肉。你已是他人之妻，我不能再娶；而改换天地，就是要打破你拥有的一切，我不能再做。抓到柳林，我不忍以刑罚对他，因为我知道他是想改换天地的人，我无法恨他。看到他虽孱弱，却在奋力抗击，我很钦佩。有一天我就在想，你过得好不好？你应该过得很好。你的父亲是齐秦王，权倾朝野；你的丈夫是北洋，手握兵权。无论谁去看，你都是逼人幸福的女人。可我突然又想起12年前，先帝同意给我做天子媒时，那时你的笑容，那时你笑得开心的样子，我再也没有见过。北洋的丈夫是你爹给你选的，因为他需要北洋。可你喜欢吗？12年，你们无儿无女。乌兰山，你根本就不喜欢他。不喜欢又无法改变，你还会喜欢王爷女儿这个身份吗？这个身份已经成了你不能自由的枷锁。不能选择，无法选择，你还会过得好吗？你不是守旧的女人，你留过洋，读过书，有思想。12年前，你敢和我逾越禁忌，你敢反叛，所以乌兰山送柳林去你府上，就是我在赌你是革命党。既然你是，我再无羁绊。净坛密藏，我只要能找到，就是你们的。母亲，若我找不到，也无他人能得手。这件事情你不要告诉柳林，他知道了反而不会隐藏。
说这么无用的话。我会小心，你也要小心，不要再来找我，不要再来找柳玲。这里太复杂也太危险，你根本不知道会不会有人在跟踪你。吃饱了吗？吃饱了，你该回去了。木青，假如这次败了呢？我说了，这一生我只信过2件事，败过1次又如何？不过才12年。干洒热血，写春秋不忘。难酬之中虚妄，心定10年。